欢迎来到心灵咒语，我是星际律师和正平医师王丽慧。今天要跟各位介绍到一个20年前的迷思，就是更年期补充荷尔蒙会致癌这一件事情，到现在还普遍的存在于社会大众的心里面，甚至医师都还这样的认为。我就听过乳房外科的医师对他的患者说，不要用荷尔蒙，会导致你增加乳癌。那我们详细来看一下这件事情的缘起是什么。首先呢，它是在20年前，也就是2002年跟2003年的时候，连续2年，在 JAMA 这个 Very High Impact Factor 的杂志上面，有 WHI 研究团队发表。WHI 就是 Women Health Initiative， 这是一个非常大型的一个研究计划。然后研究团队呢，分析统计他们收集到的数据之后呢，连续2年在 Journal of American Medical Association 重磅级的这个期刊上面发表说，第一个，更年期补充荷尔蒙会导致乳癌的增加，并且呢，它还会使你的心血管恶化，根本收不到心血管的好处。第二个呢，它发表的是说呢，65岁以下呢，就补充荷尔蒙的话，根本就会增加你失智症的风险。那这样重磅级的期刊呢，刊出这样子重量级的研究团队的研究报道，当然媒体就争相转传嘛。那经过媒体的渲染之后，大概使用荷尔蒙的这些妇女啊，可能有超过1/6啊，全部都停掉了他们的荷尔蒙使用。那我们知道呢，在更年期的时候呢，这个妇女身上啊，她有超过300处的组织或器官啊，会因为这个荷尔蒙的急速下降而开始萎缩。所以呢，更年期并不是只有没看到月经而已，更年期也不是只有卵巢萎缩而已，更年期其实是你有超过300处的组织跟器官，你的功能都会开始下降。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呢，在停经之后呢，心血管风险就会明显增高，包括中风、高血压，还有心肌梗塞的风险。那再来的话，我们去看到呢，停经之后，当然骨质的流失就增加了嘛。那上一周我们也跟各位讲到，除了产后忧郁症真实存在之外呢，更年期忧郁症也确实存在，它就会造成你的心情起伏不定、焦虑跟忧郁。那更年期的时候发心悸恐慌啊，这些类似像那个自律神经失调的事情，或是潮热盗汗，这些也都是由这个自律神经来调节的，跟这个下视丘中枢有关的这些事情呢，也都是明显的症状嘛。那这么多的不舒服，可是这些人呢都不敢用荷尔蒙，就是被2002年跟2003年20年前的这两篇报道一直惊吓到现在，都还没有办法去做任何的这个心态上的转变。那我们来跟各位介绍一下 WHI 呢，他们这个研究团队呢，在当年，因为是20年前了嘛，他们当年所使用的雌激素跟黄体素是非常不 OK 的，特别是这个雌激素呢，他当时所使用的我们叫 CEE， 就是呢 Conjugated Equine Estrogen，这个呢，它的药品商品名的话，我们称之为普利马林。它事实上是从马尿里面萃取出来的雌激素。你想，一只马它的身体这么的大，它的这个雌激素的这个效价跟这个效能跟强度是不是就非常的强？那这么强的东西用到我们人，这个跟马的这个体积相差这么多，用到我们人身上会合适吗？所以呢，当年使用的要这样的一个合成性的激素本身就是一个很大的造成这个结果的偏差跟瑕疵的所在。那当时所使用的黄体素呢叫 MPA， 就是我们现在还会称之它为叫做避孕针啊，哦，它是一个针剂形态的这种也是合成型的黄体素，我们叫做 Medrace Progesterone Acetate。 可是20年之后到今天为止，我们其实所使用的雌激素已经没有人要用普利马林了，我们现在都有跟人体完全一模一样的叫做 Bioidentical Hormone 生物同质性的 Estrogen， 就是雌激素可以用，你可以用到跟人体一模一样的雌激素，所以已经没有那个普利马林那个马尿雌激素的那种危险了。那现在甚至连黄体素也都已经有这个 micronized 微粒型的跟人体一模一样的黄体素可以用，但是呢，当然现在还有很多的医师在处方的叫孕激素啊，这个仍然是化学性的黄体素，那么这个各位自己多有考量啊。如果你希望用比较天然的，那你就要去寻找比较天然的雌激素跟黄体素来用嘛。可是我们要讲的就是说呢，2002年跟2003年所使用的这个实验的药品就已经这么的不 OK 了，所以呢，它造成了这个不良的结果，到底是因为补充荷尔蒙是一个错误，还是因为这个药品是一个错误？那我们看到呢，它在2004年到2007年的时候 ，WHI 他们重新的
去再一次更仔细、更深入、更进一步的去分析他们自己的统计数据的时候，发现他们2002年跟2003年发表的那个危险性啊是高估了。他们修正过之后认为啊，其实如果你单纯只补充雌激素的话，也不至于造成乳癌的风险提高，甚至还会下降。然后他又说呢，如果是在十年之内的话呢，还没停经超过十年就开始补充的话，甚至呢对人是好处多过坏处，就尽早补充的意思。那你看哦，2004年到2007年的时候，他们有没有负责任的去修正他们过往的发表？有，他们都有重新的去发表他们现在的修正报告，但是媒体有没有报道？没有。所以也就是说呢， WHI 团队他们并不是不负责任的科学团队，但是呢不负责任的是媒体，媒体只报道了他所想要报道的，非常具有耸动性的，吓坏了全世界所有的人之后呢，没有跟着去做修正。那一直到呢2012年的时候呢，一个重磅级的一个研究出来了，这次是丹麦做的，他整整呢追踪了15年，他们做这个叫前瞻性的研究嘛，我们上一周有跟各位介绍到，从现在开始48岁到55岁这之间的妇女，我整整观察她一年一年的老化，然后整整呢跟着她观察了15年，然后后来他们发现荷尔蒙补充不但呢减少了他们的风险因子啊，甚至在你停掉荷尔蒙之后啊，整整停了5年之后，这些好处都还在。那他们这个首先发表的是呢，如果使用荷尔蒙补充使用了11年，他们的死亡加上这个心脏衰竭加上心肌梗塞的风险可以减少一半。那如果呢去看一下他的单纯的乳癌风险，他减少了40%，那么乳癌跟死亡加起来的这个风险呢也减少了40%。所以呢这个报道一出来之后啊，他就获得刊登在 British Medical Journal， 我们称之为 BMJ 这个期刊上面，这也是重量级的期刊。那因此呢，这个2012年丹麦的这篇研究报道出来之后啊，国际的更年期协会，美国没有跟进，因为呢这个是欧洲国家的事情嘛，美国比较自己觉得自己是老大这样的心态，所以他们没有跟进。但是国际更年期协会啊马上就发表声明，2012年国际更年期协会因为丹麦的这一篇发表，他就特别呢在当年呢10月9日发表了一篇声明，表示呢丹麦这个研究啊是唯一一个真正长期的并且前瞻性的而且是随机的一个荷尔蒙补充的一个实验，他提供了直接的证据并且令人可以相信的证据，表明呢荷尔蒙补充使用超过15年，它预防慢性病的好处是大过于它的坏处，并且这项实验也证实了过去50年来更年期前期或更年期的女性使用荷尔蒙可以呢减少他们的冠心病就是心脏血管疾病还有总体死亡率，并且也安全。最后呢他又提到丹麦这个研究呢给了我们更进一步的实验的数据，不是说荷尔蒙补充只能够用5年，超过5年就会有危险，而是呢这一项实验整整追踪了15年，发现呢仍然可以减少心血管疾病、骨折以及总体死亡率。那接下来我们再看到在2016年的时候，有 ELIGHT 这个研究呢也提出了认为呢补充荷尔蒙的好处是多过坏处的。那这项研究呢它就是觉得说呢停经10年之内这样的情况来补充的话，对于心血管的好处也有，然后呢对于这个各式各样的这些不舒服的这些症状的改善也有。整个看起来呢他们仍然是觉得是优质的，并没有2002年跟2003年那样的危险性。那到2017年的时候， WHI 这个研究团队啊他们自己也重新发表了，一样是发表在 JAMA 上面，这个 Journal of American Medical Association 这个重量级的期刊上面。那这一次呢他就讲了其实呢也没有真的那么严重啦没有那么坏啦虽然我们看不到呢什么太多的对于心血管的好处啊，但是呢如果真的有很大的需要啊，比如说症状很明显啊，潮热盗汗很严重啊，或者是说泌尿道常常发炎啊，这些情形啊，其实用荷尔蒙还是真的最有效的。虽然他没有去承认说补充荷尔蒙会对心血管有帮助，但他认为呢补充荷尔蒙其实没有那么危险，并且如果是对于泌尿道感染、对于潮热、对于盗汗的话，更年期的荷尔蒙补充是最有效的。然后他特别讲到就是说你要因人而异，主要就是要先排除掉这些妇女本身有没有那些卵巢癌、子宫内膜癌、乳癌的风险，如果他们没有这些风险的话，那么你是可以合适的考虑帮他们补充荷尔蒙，而且好处会多过坏处。那因为呢2017年 WHI 这个研究团队这样发表之后嘛，所以呢北美更年期学会就是美洲的北美更年期学会在2017年的时候，他们也就愿意
跟着发表了一篇声明，也就是说呢，如果在50岁到55岁这之间来补充荷尔蒙的话呢，感觉是最佳时机，不要超过10年以上，就是停经不要超过10年以上，对补充荷尔蒙是有帮助的啦哦。那当然就是要先排除掉他有没有先天的那些家族病史啊，高度危险啊哦，比如说像 Angelina Jolie。他的家族就是乳癌的风险很高，他有 BRCA 的这个基因，然后他们的卵巢癌的风险也很高，有 BRCA 基因，所以如果已经知道这么危险，我们当然不要给他补充嘛。但是除此之外的话呢，还是可以用的。特别到2023年，今年哈佛他们就发表了，他们就说，其实啊，比较年轻的女性，他指的比较年轻的女性是指这个60岁左右啊，这个停经不要超过10年，这个叫做比较年轻的女性啊，意思就是说你不要80岁、90岁还在补荷尔蒙的意思。他说，对于比较年轻的女性来讲，我们真的认为呢，补充荷尔蒙是好处多过坏处。虽然它好像有一些风险，但是好处是大过那些风险的。所以这个是哈佛他在今年的时候呢，给我们这样的建议。综合这20年来的研究报道，我们可以说，如果更年期之后要补充荷尔蒙的话，最好是在5年之内就开始，最慢的话不要超过停经后10年，将会对你的心血管硬化有帮助，对于死亡没有增加任何的风险。潮热盗汗或者是泌尿道感染的话，更年期补充更是一个首选的一个治疗方式，骨质疏松也会因为补充荷尔蒙而获得帮助。整体来讲的话呢，补充荷尔蒙的好处多过坏处。今天要跟各位讲的是说呢，你不一定要勉强你自己去用荷尔蒙，但是我们知道呢，在更年期妇女里面有20%左右的妇女，她们的更年期症状真的非常严重。这个时候如果你单纯就是因为怕乳癌的危险啊，怕这个对心血管不健康啊，怕这个失智症的风险啊，也就是你到现在还在怕那个20年前的那2篇研究报道所提出来的风险的话，那我要跟各位讲的是，如果你是在一个安全的状况之下的话，你可以考虑改观念了，你不要再受20年前的报道影响了，因为呢，新的报道已经出来了，连 WHI 他们自己都改口了。那再来的话就是呢，现在的荷尔蒙制剂跟当年也完全不一样了，我们现在已经不可能再去用 CEE 这个 conjugated equine estrogen 普利马林，我们不去用这个东西，甚至连黄体素你都不需要去用这个避孕针或者是孕激素这些合成性的东西，现在你都可以找得到有完全做到跟人体的 progesterone 一样的。好，所以呢，建议各位在找产品的时候，我们去看一下，如果你这个雌激素是叫 estrogen， 你这个黄体素是叫 progesterone， 一个字母都没有不一样的话，那就是跟你人体一模一样的东西，叫生物同质性荷尔蒙，那么大家就不需要再去拘泥在20年前的迷思了。谢谢各位。